游戏魔方带你轻松畅玩，一键下游戏，账号注册，自带加速器，支持撸啊撸全球服完美汉化，聊天翻译一键符文，功能全免费，含服永久账号9元起。百度搜索游戏魔方即可下载。不是说钻石局有多厉害，他们其实并不厉害。哎，你两级怎么学 W 呢？你那个非主流中路啊，我靠，他两级怎么学 W 呢？这是我万万没有想到的。他这如果这一波他两级学个 E 他就没了，不过没关系，他这一波也交了 DF 二连，药也全喝了。虽然说我现在的状态不太很好，但是我三级我会学一手 E 技能，小心一波螳螂，塔下再消耗一下，跟龙龟说一手，他是没有 DF 二连的，压制一下。螳螂来了没有？看到没有？我的膀胱已经看到他了。QA， 翻墙还来？我再 A 你一刀，你就没有了。你以为你活了吗？看我拿一波小一血吧。三、二，翻墙 ，QA， 再翻，你看。越塔只随便单杀的，回家一波，看到没有？你以为我回家了？嗯，其实我没有回家呀，我是个老阴逼呀、啊。你不想想我多阴？龙龟能嘲讽他不？主 Q 副打主 W 吧，翻墙，来个极限嘲讽，可以。翻墙，别急，翻墙。翻墙 ，WA QA， 往后拉。那这一波怪我，这一波我的，这一波给他，这一波的话，我这伤害好像有点低，不过没关系，死一次兵线还可以。也就说这一波我死了，虽然说死了，也就一个头而已，给 ADC 拿的。没事没事，养猪战术，给 ADC 给你拿。你这把是个露露，我也杀你。这波其实我也不想回家，这一波想抓一波下路，因为螳螂在上半野区打河道蟹，对吧？河道蟹也就是说下半野区是没有打野反蹲的。这波配合队友来一波三打二，应该可以，哪怕死了机器人死了都是赚的，没关系，只需要扛塔就行，压制一下让机器人扛塔，闪现 WQRA 先秒一个，然后呢，再来个交集点蓝再 A 一下。漂亮，那这一波很亏吗？这一波很赚，因为他的两波兵线进塔了。唯一亏就亏在哪里呢？唯一亏就亏在我第二个头没拿到，对于我来说有点小亏。来个提亚马特，继续搞野区，帮一下下路，下路帮一下，漂亮，好治疗，好治疗。来来来，翻墙，翻墙。少侠，请留步。乔丹是外交，拿下，再走。你以为游戏结束了吗？你错了，这一波游戏才刚刚开始。他以为我回中路了，实际上我在干嘛呢？实际上我在蹲这个 ADC。可以，我是个老阴逼呀、啊。你以为我跑了吗？哼，我没有跑，我反倒在杀你。我都不需要交大，对吧？要打爆你的头，还交闪现了。他这，你以为我跑了吗？其实我还没有跑。别怕哥，他敢一，我就干他一手。现推了，我现在一套可以杀他。看好了，不要眨眼，千万不要眨。You the fuck you！翻墙接火烧塞拉屎，救一下队友可以吗？翻墙没事，给 ADC 投是非常好的，给螳螂投了，给 ADC 投好。那这一波没办法，这一波的话往这边翻也不行，往这边翻也不行，也就是说这一波是必死的，但是没关系，不亏。买个什么呢？买个巨石短臂战锤，再来个针眼，不跟他打，无视他就行了。螳螂在哪里呢？来来来，他在打峡谷先锋，这个人，你是癞蛤蟆跳悬崖想当蝙蝠侠 ？W，
你干什么呢？你这个，给我去死吧你！你还想过来 ？W 走位 ，A Q A J T R 瓦特大招。那这一波你有点 A J W A， 这是什么输出啊，兄弟们？这一波输出没看懂。说实话，这一波，这波我们俩死了就很冤了。他一个家教鞭打，为什么伤害这么高呢？我感觉这塞拉斯好像加强了这个 Q， 有一出一，扫描开一下 ，W Q A J T 亚马赫带走，漂亮！这波游走非常的 nice， 而且中亚没有开出来，这一波是终结吗？这一波居然不是终结，他杀我是终结，推卸，嗯。征服者加法强吗？征服者怎么现在加法强呢？吃塔皮，现在这一波的话下路抓不了，抓不了的时候呢，咱就吃一身塔皮，再个 WQRA 接点蓝，它不香吗？然后呢，再吃一层塔皮，漂亮。然后呢，继续帮一波下路。这里不清楚有没有眼，不太清楚。翻墙 ，W Q A J T R 马特带走。我现在是有大的，他杀不掉我。他们要打小龙，我们先把这个螳螂杀了。A A Q， 我就不信了。W Q A 带走。唯一的美中不足就是小龙被拿了。但是也没办法，这个塞拉斯 W 吸小龙，那没有什么办法。蛇女有大为什么不放呢？他这一波放个大，我一个 WQA 直接死了呀！漂亮，闪现 Q 可以支援一下队友，石头人撞了 W 一下，交给队友，开大了。这一波上不了，我的血量不允许我这么做，小心一点。这波建议跑，兄弟们，我先。帮一下队友 ，W 一下，好 Q， 不行了，血量很少，这波感觉不可能会卖队友啊，我是像是卖队友的人吗？对吧？不存在卖的，漂亮，双杀拿下走了。我一直在想是卖呢还是不卖呢，很纠结，最后想了一下还是不卖了。杀了两个人再回家，这一波四血，这一波不算卖队友吧？有一说一，买个巨石短臂，再来个八七五，怎么就九个头了？来来来来来，幽梦一开 ，W 哟，乔丹是外交，带走你，你这么你送我头，你们过分呐、啊！你送我头，嗯。杀一下露露吧，这露露应该是心态炸了，给队友喷了，喷了这一波再让你心态炸一下，翻墙。乔丹是外交，带走。这一波你吃了没有？超级的纠结，勾到了，翻墙。乔丹是外交，嗯啊，口号一喊，夸夸人头就来，口号还是要喊呢。再去把这个辅助让他心态再崩一下，你看他完全这把就是不想打游戏的，就是要搞坏队友的心态。我就是翻墙，对吧？这 Q 接平接 W， 他现在就是来搞坏心态的啊，搞队友心态。我就不挂机了，对吧？我送人头，我偶尔还跟你互动互动，你气不气？螳螂，我这一波看一下怎么搞啊？进草他想象不了，闪现 Q 接铁蓝接提亚马特，往后拉，吃口屎，再翻墙，别急，再 W， 我像是卖队友的人吗，老弟？溜了，刀妹来了呀 ，WQA 直接秒杀，扫描草里有个逼。QA 带走，
这个扫描扫出了个蝙蝠侠来了，带走，很好，翻墙，幽默一开，再翻墙，伤害有点高，再翻墙 QRA WA 我有减回复，老弟跑不掉，翻墙，来来来，机器人来个夺命神钩，乔丹式外交，也没有，没外交，没外交成功，这一波头被 K 了，来把露露安排一下，幽默一开 QA 接提亚马特，没了，看他输出没有，来提款机现在，现推了，然后呢再拿一波，我大招这么一甩，我再 QA 这么一拿，再 W 点蓝，詹姆斯是外交，错了哥，真错了，翻墙，没有印度飞臂吗？可以，你三天之内必得痔疮。哼，你的伤害让我恶心，回家了。我如果是你，我都说实话，我都 A 了他加 F 四了。就你这个输出，太辣眼睛了。再不投降，你要被我刷 KDA 了。小心 W 蹭个助攻 Q 点蓝交闪不杀，江湖规矩，穿短了一点，可惜了，小有点短，机器人好支援一下，可以，没关系， W 一下，然后呢乔丹是外交，哎，没外交成功，可惜了，推了，推塔，不好，这蛇女这么膨胀吗？蛇女有点东西啊，推了，推了，推了，